在计划经济年代，拥有一台蝴蝶牌缝纫机曾是很多中国家庭的梦想，也是青年男女结婚成家必备的三大件之一。黑色的机头，镀铬的滚轮，铸铁的脚踏板，棕色的实木台面。然而进入新世纪后，曾经在中国轻工业史创造辉煌的善工身背，由于产业转型等原因，几乎面临破产的境地。我接手的时候呢，应该是2004年，善工原来在中国缝纫机作为一个龙头企业，已经下滑到了连前十都排不进，当时的情况非常的危机。困境中，张民把目光投向了海外。2004年，善工身背着手对当时濒临破产的德国缝纫机生产商杜克普公司进行并购。杜克普爱华曾经是欧洲第二大缝纫机生产商，后来由于缝纫机行业的主要市场向东方转移，让这家具有150年历史、技术领先的企业面临困境。合并后，蝴蝶牌缝纫机在传承经典的同时，大胆吸收国外先进技术与设计理念，研发了多款外形时尚、功效多样、操作智能的型号。此外，在推动蝴蝶牌家用缝纫机升级迭代的同时，善工身背还增添了杜克普爱华工业缝纫机生产线，转移一部分产品到中国制造，那么马上就可以降低制造成本，我们可以快速的把你们的产品销到中国市场，就使你们德国的企业的产能呢也能够增加，产能一增加，马上就有亏为盈的机会。得益于开放合作的机制，借助欧洲缝制设备的先进技术，合并后仅一年，善工身背的市值大幅增长了5倍多。每年善工身背有近60万台缝纫机完成生产，并销往全球100多个国家，经济效益和产销规模都位居全球前列。